咳嗽可以吃什么来止咳？蜂蜜、生姜茶或温盐水漱口都可能有助于缓解咳嗽。提醒您，我无法提供医疗建议，您应始终咨询医疗保健专业人员。但是他讲的好像也是我们常听到的、蜂蜜生姜茶，对，温盐水漱口。我们先问一下这个中医师好了，这个他讲的是对的吗？其实蜂蜜本身就有很好的止咳的作用，所以我们有很多止咳的药丸，其实是用蜂蜜把它做成蜜丸来治疗的。那生姜呢？生姜其实是我们刚刚讲嘛，你寒咳的时候，你就是需要生姜，因为生姜有温热的作用。可是当你热咳或是喉咙正在发炎的时候，就别再来生姜了。对，缩起来，你根本就没有声音了，它会整个水肿跟发炎都非常严重。对，烧起来了，完全声音就变了。所以其实就是你在热咳的时候，喉咙在发炎的时候，就不要生姜，不要再生姜。对。温盐水漱口，好，我等一下再问了，因为呢，我们现在呢手上突然多出了看起来很好吃的烤水梨，嘿嘿，这个烤水梨就是很多人说咳嗽就要炖水梨呀，没错，冰糖贝母炖水梨，那里面是什么？放冰糖吗？对，像这个冰糖炖水梨的时候，你只是把我们这个梨子啊上面把它剖开，不要削皮哦，因为其实皮啊也可以润肺化痰哦。里面放了什么样的一个药材？你可以放贝母，但是请你一定要磨成粉哦，因为整颗的贝母啊，你去炖不出所以然来，你把它敲碎。其实它里面的有效成分比较容易释放出来。有些人会放一点杏仁，不过是我们要用的苦杏仁，而不是一般我们使用的甜杏仁哦。那里面再放一些冰糖啊，其实整个你把它煮起来，你可以喝它的汤，甚至你可以吃里面的梨肉，你就可以起到一个润肺化痰的作用。甚至我们的梨子本身可以利水消肿。很好吃真的好吃。然后这个水梨本来它比较寒性，可是当我们炖过了以后，可以去除它的寒性，所以它是比较平的。所以任何的我们刚刚讲干咳、热咳、燥咳都可以吃。那个民间的偏方，那个就是说用可乐加这个水梨，它其实有一个原因啦，因为很多人是拿可乐来做止咳药的啊。可乐它有一个偏方，其实它里面有加一个中医的这个肉桂。那我们刚刚讲的水梨本身就比较寒性，那可乐里面的肉桂可以去掉水梨这个寒性，所以它就会变比较平性，所以变成你任何都可以加这个可乐加这个水梨来炖。但是为什么请问要加冰糖呢？因为你说不是说甜的会刺激，然后会让我们咳嗽吗？对不对？我们刚才说甜的会生痰，那为什么要加冰糖？冰糖跟蜂蜜一样，它有很多的矿物质，那矿物质加进去本身又有一点止咳的作用，所以它有润的一个作用，所以连燥咳都会有效。所以如果我们忍不住要吃甜食的时候，是可以吃冰糖。是的，白糖不行，就是精可以致的糖，吃冰糖。精致糖跟精致的淀粉其实比较容易产生痰的问题。所以家里可以有冰糖，如果忍不住要吃甜的时候。是的。这个民间偏方，这个就刚刚也有听到的，就是喝姜茶。在治病的时候，一般建议用老姜啦。老姜就是你刚开始在感冒的时候喝姜，比如说淋雨的时候，我们那个淋雨不是这个淋雨，淅沥沥哗，这个淅沥沥淋雨然后哗，着凉的时候，你赶快喝个姜肠，它有散风寒的一个作用。对。可是我刚刚有讲，如果你正在喉咙发炎，或是有黄脓痰、绿痰的时候，就不要再喝姜茶了，会缩起来，这边会整个发炎，会水肿，所以你声音完全不见。葱白汤是什么？用葱白去煮？也是一样啊，我们葱柿汤、葱白汤都是为了要发汗。比如说为什么要发汗？我们吃退烧的药都会流汗，流汗就可以退烧、解热镇痛。对，发汗本身就有去风寒或去风邪的一个作用，所以本身姜茶跟葱白就是在发汗、去风寒，而且还可以降发烧的。这个再教大家一个偏方。我们在吃发热，比如说像阿司匹林或 Scano 的时候吃下去，这个病人他其实没有退烧哦。发烧还是很高的时候，我们会用更强的这个退烧的药。其实不用，当你在吃阿司匹林或吃 Scano 的时候不发汗的时候呢，你就喝一个姜茶或葱白汤，你发汗了以后，它的发烧就退下来了。这是一个小偏方。小偏方，西医刚刚我们有听到那个，因为我们这个，吴博士他也是对于这个西医也是出路啦，所以那个我们问一下，这个成分是什么样的成分，跟大家解释一下。那你们是用这样子来治吗？在西医方面，在止咳的配方啊，其实我们比较常见的配方包括一些化痰的药物。对，那我个人比较推荐的是一个叫做那个艾克痰这个药物。艾克痰，对，艾克痰很好，它
价格平价亲民，小朋友也能吃的嘛。对，小朋友的那个橘子药粉，小鸟对小鸟的那个药粉，或它是者说不是就是那种小小包小，然后泡起来有那种橘子口味，还有一个汽水口味，对，然后喝下去它是帮你把浓痰稀释掉。汽水口味是大人吃的，它的剂量比较高一点，那丢到水里面之后它会化掉之后，你就喝那个水。对，但记住要泡水哦。有些人以为那是粉末，对，整颗吞的不行，一定要泡水哦。对，那它的功用是这样子啊，就是这个东西被你身体吸收了之后呢，它会去把你身体里面的黏液里面这个蛋白质的双流键给打断，所以打断了之后，本来很粘稠的黏液它就不会那么的粘稠，那就很容易让你身体的这个纤毛自己把它排除，或者你要咳的时候也不用太费力，轻轻咳就可以把它咳掉。那它对身体又没有什么负担，因为它身体吸收了之后呢，它变成这个抗氧化的成分呢，身体本来也就有在制造。是的，对，所以利用这样的方式来加强这个止咳，其实算是一个还蛮健康的做法。你知道我那个有一段时间就是咳不停，然后咳到呢我都快要厌世了，就是你知道，就是咳到头痛、眼花，然后呢耳朵也会痛，然后胸也会痛的时候，然后咳了大概有3个多月吧，就怎么都停不了的时候，我就到我们家那个的楼下的药房，他推荐我一个还蛮特别的东西，他说叫做福西安酸，然后它是一包一包，还不便宜哦。每一包可能要上100块哦，然后他那时候跟我讲说，那个教会的牧师啊，因为常常要讲话，就一直长期久咳不愈，什么药都吃过了，中药西药都试过，他最后呢，他就想会不会是因为他咳久了以后，会有很多的那个黏膜的小伤口，碰到冷空气就会影响敏感，所以呢，他就让他吃福西安酸。我说这是什么东西？他说它就是修护黏膜的一种成分，就会让它呢黏膜被保护起来，就比较不容易那么敏感。然后你喝喝看，他说那时候牧师后来喝了几包之后呢，就好多了。哎，我喝了真的有效哎，它泡起来是那种白白的，就没有无色无味。福西安酸其实它是一种氨基酸，对，你可以想象说，就像你吃肉吃蛋之后，这个蛋白质身体把它分解成最小那个单元，一个氨基酸。对，那研究当然显示起来，就是说它对于黏膜修复是很有帮助的。所以很多的癌症患者去做放射线治疗，去做化学治疗，他可能因为在治疗期间，他的嘴破得很厉害，肠胃道黏膜有些受损，所以拿来喝咳嗽是太过分了，是吗？有点太伤成本了，真的。而且其实啦，也有人针对这个福西安酸能不能止咳这个东西做过医学的研究啦，并没有很强大的证据。它不是止咳，应该说它只是修复黏膜，我猜。对，它只是修复黏膜，它并没有证据显示说它可以抑制你的这个咳嗽的这个总数。也没有可以让你很明显的去祛痰或降低化那个咳嗽严重度的这个程度。营养师如何快速的止咳？你有妙招吗？老实说，在营养学上面也真的没有任何一个篇章在教我们用食物来止咳啦。那喉糖有没有用？喉糖要看它的成分，它里面有没有一些药性的成分。对，因为像我的营养师朋友推荐我一款喉糖，里头是有一个薄荷醇吧，这个成分就是它就确实有一些止咳的功效，所以它会有效。或是以前小时候常吃的就川贝枇杷膏，它现在也有做，它里头也是刚刚我们讲到蜂蜜。蜂蜜已经被 WHO 就是直接认证为是一个有止咳效果的东西了啦。对，那其他像川贝等等，这个我不太了解，因为这是中医的部分。对，但是就是所以我觉得喉糖要看它有没有一些药性成分在里面。我有时候觉得说，因为咳嗽就是一个痒感，你一直停不下来，所以呢，我曾经呢买过那种呢，就是号称可以强力止咳的那个喉糖，就吃下去之后，连我的舌尖都麻掉了。这是正常的吗？就是它里面是加了什么东西，是连我的喉咙都失去感觉了吗？一般的喉糖，大概只是说让你的上呼吸道、上消化道的黏膜尽量有一个舒适感，就不减少那个刺激感，对，所以它不会诱发你的咳嗽反应。对。不过另外一点要记得，就是说像这种喉糖的东西，为了要止咳哦，你小朋友不要吃。因为很容易掉到气管去，那就很危险。这个大人的话，你如果说吃这个喉糖不会刺激你的黏膜，你觉得比较舒缓，那你的咳嗽没有被诱发，这个其实还 OK。那在西医里面，刚刚营养师特别有提到蜂蜜的部分啊，这个蜂蜜的部分就确实是有实证的证据显示说，它对我们人体止咳来说是一个很好的食品。以小朋友来说，大概就是睡前你们喝个半茶匙到1茶匙这样子的量啊，泡在温水里面这样喝，就可以帮助小朋友在不用药的状况底下去止咳。任何种类的蜂蜜都可以。要温的吗？温的比较好，因为冷的话还是会对我们的这个黏膜产生一些刺激。有浓度的差别吗？你就是把1茶匙泡开。泡开。对，用温水泡开。温水泡开。那大人的话可以多一点啦，就是
1到2茶匙大概都 OK。不过这个也是有一个特别要注意的，就是小朋友，对小朋友的话1岁以下绝对不要吃。这个各大文献都给你强烈的声明，不要让1岁小朋友吃蜂蜜，因为有可能会有这个肉毒杆菌的这个感染的问题。还有人呢就讲说，那个我们中医很厉害，什么东西都可以靠一个穴膏，啪，这样瞬间止住，应该有吧？应该有止咳的这种止咳穴吗？有啦，有，一定有。鱼际穴，我们这个关节起点跟这个你摸起来凸起来这个地方，关节的中点，可以用刮痧板，对不对？对，侧面，你看侧面，我们这边白色，这边黑色，所以叫赤白肉际。哦，这个第一掌骨的赤白肉际中点的地方就很好找。比如说啊，我们现在吃完中药，然后如果是吃完西药的止咳药以后呢，加一点点润滑的油，由这个近心端刮往离心端，这样子刮到呈粉红色，这个是鱼际穴，两边都有鱼际穴，然后再加一个列缺穴，手腕的关节在这里。我们先摸到手腕关节，后面2个手指，然后一样也是阴阳交接面，这边里面叫阴面，外面叫阳面，所以中线的地方叫阴阳交接面，然后2个手指这样子就可以了，这样1寸半。其实你刮这一片就会有效，一样从近心端刮往离心端，刮往手指的方向，用一点润滑油刮成粉红色。记得在我们吃中药或吃西药半个小时后刮，它有引药入经络的一个作用。所以这个在非常急剧的咳嗽效果特别好，不管干咳、燥咳或是这个热咳、寒咳都会有效。所以这个叫鱼际，这个叫列缺。那左边也有鱼际跟列缺，各刮大概2分钟，呈粉红色就可以了。对，这样子效果就很好了。还有另外一个最近我觉得很常见的也有鼻塞啦，鼻塞应该不只是过敏吧？因为我每一次我们家有过敏，然后每一次我在鼻塞的时候呢，我爸妈都说你就是过敏。可是我觉得应该还有更多吧，因为每一次的鼻塞感觉不太一样。对，其实鼻塞不是很严重，但是它会影响一个小孩子他的外形。所以你看现在为什么这么多小孩子会去做牙齿矫正，大部分都是鼻塞，会张嘴呼吸，对，影响他的齿颚的排列。对啊，我有一个病人，他小时候好漂亮，很可爱。我一直说这个小朋友怎么会可爱，结果长到国中的时候来看，我吓一跳，走中了。对，整个牙齿全部爆出来，很严重。对，鼻塞会影响牙齿。对呀。可是鼻塞的问题不只是过敏，这句话应该是我的感受，应该是没错的吧？对，鼻塞的话，当然简单的感冒会鼻塞，但是时间很短，你感冒过就好了。对，但也有那种拖得很长期的这种慢性的鼻炎，包括鼻子长期过敏的人，那鼻肉会越长越大，然后会堵住你的呼吸。那不管你是塞在鼻腔前面的这个部分，鼻肉的部分太大，或者是塞在鼻子后面的部分，腺样体部分太塞，总之你鼻子无法通气，要靠嘴巴呼吸的时候，就会变成刚刚提到的这个发育的问题。对，包括像齿列不正，下巴拉长，下巴后缩，然后嘴唇变得比较薄，鼻翼变得比较塌之类的，整个外形的部分其实会有明显的改变。